相传，医圣张仲景在早年学医过程中，曾发生过这样一件案例。有一天，两个病人同时来找仲景看病。只见两人的症状都是头痛、发烧、咳嗽、鼻塞。仲景一问之下，原来两人昨天都淋了一场大雨。仲景为两人切完脉，确诊为感冒。于是给他们两人各开了剂量相同的麻黄汤，让其发汗解热。第二天一早，药铺才刚开门，其中一位病人的家属就慌忙地赶来找张仲景。家属说，昨天病人回去服了药之后，出了一身大汗，但是头痛的却更厉害了。仲景听了之后觉得很纳闷，以为自己诊断出了差错。突然，仲景惊觉，那是否另外一位病人也有意外？内心暗叫一声不好。仲景急忙赶往另一位病人的住处查看，在路上却刚好相遇。只见病人气色红润，脚步稳健有力，看似病情已经好转。仲景见他气色这么好，觉得很诧异。病人跟仲景说，昨天服了药，出了一身汗后，病就好了一大半。仲景听了更觉奇怪，怎么同样的病症，服同样的药，但效果却不一样呢？仲景突然意识到，病人本来就有汗，再服下发汗的药，不就更加虚弱了吗？这样不但治不好病，反而会使病情加重。一想通这点，仲景顿时一切都明白了。回到药铺，仲景于是给病人家属重新开方抓药，让家属带回。结果病人的病情很快也就好了。这件事给仲景留下了深刻的教训。同样是感冒，表症不同，治疗方法也不应相同。为医者用药，需依实际情况运用，不能一成不变。张仲景系统地总结了辨证论治的经验，他的医术也因此大大提升，逐渐确立了他成为一代神医的地位。医圣张仲景先生总结多年行医的临床经验，归纳出了辨证论治的治病原则，对后世中医界影响非常的大。刚刚我们看到故事虽然只是个传说，但是也清楚地点出了辨证的重要性。今天我们就要借由咳嗽这个现代人常见的疾病，与大家分享中医是如何辨证论治的。很高兴邀请到荣兴中医联合诊所的主治医师赖正军医师来到我们现场。赖医师您好。主持人好，全球各位观众大家好。赖医师啊，我们每个人大概都有感冒啊、咳嗽的经验，可是往往有的时候可能感冒好了，可是咳嗽却还没好，甚至到晚上说真的咳得非常的痛苦。那么从中医的角度来看，咳嗽是什么样原因产生的呢？咳嗽我们发现久咳不愈的时候，或且出现一些夜咳的情形，我们病人就从五脏六腑去想。是。那么临床上你看到很多属于现在疾病引起的鼻涕倒流，它可能是慢性鼻窦炎，它可能是感冒的后遗症，还有我们身心压力、生活步调紧张、社会的变迁，你很多人工作忙碌，喝咖啡、喝茶，喜欢吃刺激性食物，它可能会引起的叫胃食道逆流，是。它贲门关不紧，这都会引起咳嗽。所以咳嗽跟茶喝咖啡有关系啊？很多人病人来看诊的时候，是他事实上觉得说，我老是觉得喉咙有异物感，他喉咙老是声音沙哑、咽喉肿痛，他并不知道是胃食道逆引起的，他只知道他在姿势变换的时候会一直咳嗽，比如他趴下来的时候就咳个不停，他躺下去的时候咳个不停。这时候我们医师会想到的是什么？胃食道逆流。所以在治疗过程中，在选方用药的时候，我们会加一些制酸剂。我最常用的就是蒲公英、竹茹。竹茹在治疗胃食道逆流效果非常的好。古人并不知道胃食道逆流，它是用藕约来代替，所以在中药一个很有名的方子叫温胆汤，他就说怎么都睡不着，晚上也是多梦浅眠，这时候温胆汤就很好了。你发现它在二神汤的基础上加上枳实跟竹茹，那为什么古人有这样的想法？一定是临床有经验嘛。所以很多人胃溃疡、十二指肠溃疡，他晚上就是不舒服。
多梦浅眠。所以不是只有肺会造成咳嗽，其实五脏六腑都有可能造成咳嗽吗？是啊，五脏六腑都会令人咳。中医讲相生相克，事实上临床上我们也会看到很多病人咳嗽，它是属于心因性的。比如说，我们以心为举例，我们心脏跟肺是互相依存的，心脏输出让氧气的带动，你心脏不能负荷的时候，它也会出现咳嗽来增加氧气的输出。所以临床看到很多病人，比如说心脏引起咳，心脏衰竭的时候，常常伴随着心包膜积水、肋膜积水，有些那种肺会引起的肺动脉高压，它肺的功能、肺活量就减少了。是。我们在气喘病人，他为什么咳嗽？氧气不够了。原来是这样。那为什么他要咳嗽呢？你到了很多人在空气闷得很厉害的时候，他为什么要一直咳嗽？因为他需要氧气，他用咳嗽增加氧气的换气量。是。心的部分引起的咳嗽，我们临床看到很多。比如说有一些病人，我有个小孩4岁，他从基隆来，他也是一天到晚感冒，常常咳嗽。那医生当然想的是他是不是有过敏体质啊？原来他是心室综合缺损。心室综合缺损也会常咳嗽？会。他就是这种小孩来看诊的时候，1、2岁，你就会觉得这小孩怎么老是感冒？其实他就是心脏病引起的。那心室综合缺损在临床上，中医最有名的就是木方济汤。小孩不会表达嘛，他常常心脏莫名的战悸跳动，这时候最有名的方子就是炙甘草汤。所以我们在木方济汤加炙甘草汤，加一个修补心室中的最有名的方子白及。我们这个病人治疗几个月以后回台大再继续检查，他的洞从0.8公分就降到0.4，最后变成0.2。那说明一件事情，白及对心室综合缺损是有帮助的。是。那如果说我们一般正常的肺，就像您刚刚讲的，可能气喘啦、哮喘啦，可能会引起咳嗽。那您刚刚有提到，胃食道逆流，这是胃的部分。那像脾啦、肝啦这样子的引起咳嗽，又是什么样的症状呢？我们中医很清楚的叫肝是将军之官，所以跟情绪有关。是。那如果气很旺的时候，木会出现克土的情形，所以我们情绪暴躁的时候，影响到肠胃的功能。那么肝的症状引起的咳嗽，比如说我们临床看到的，身心症，我们中医称为叫梅核气。那很多人他老是觉得喉咙有异物感，叫咽中有滞暖。这时候最有名的方子叫半夏厚朴汤。出现一些情志不畅的人，在妇女很常见，事实上男生也看得到。那么情绪的引起，像我们小朋友会不会出现情绪的情形？会啊。小孩我们看到很多小孩晚上哭闹，你想到的是气喘吗？实际上还是最近最夯的妥瑞尔。那么妥瑞尔在小朋友的时候，他会出现咽喉不利的情形，他喉咙老是咕噜咕噜一直叫，他也是属于情志引起的。那事实上，很多气喘的病人伴随着妥瑞的症状，妥瑞症状也有一些病人会有气喘的病。是。这时候我们会出现就是麦门冬汤，麦门冬汤就是咽喉不利的情形。所以在妥瑞尔他晚上会出现尖叫，或者会出现一些发出怪声音的时候，麦门冬汤就得到画龙点睛的效果。您刚刚已经讲了五脏六腑皆令人咳，而且您刚才也举例啦，胃啦、肺啦，甚至是那个心情的紧张烦躁都会引起。那么您是怎么样去辨证的呢？中医在治疗的时候，一个病人进来的时候，考虑的是四诊相参，望、闻、问、切。所以病人一进来的时候，你就马上就有一个想法。所以常常病人说：“我都还没开口，你怎么就说我得了什么病呢？”因为你进来的时候，我们已经看见了。是。一开始的时候，望诊是一个很重要的契机。比如说，病人进来的时候，面色黄白，你想的就是肺的问题。是。从中医来讲的，心肝脾肺肾相对的颜色有青赤黄白黑嘛。比如说肝的部分是出现青，这个人面色发青，你想的是什么？他是不是昨天熬夜啦？他身体有剧烈的疼痛啊，或者说最近情绪不好，会出现青的颜色，这时候想法就会不同。所以在病人进来的时候，你看他的面色，听他的声音，闻他的气味，再看他的主诉，这是综合辩证。中医在治疗的时候，他出现一个咳嗽的情形，我们会在讨论他的职业背景、他的年纪，会有不同的想法。是，所以方方面面都要去观察他，然后去综合结论说，他到底咳嗽是什么引起的嘛？是，所以一个病人，我们不会说啊，你咳嗽，我就直接就像西医一样 ，Medicom、Bisolven 就给你一个止咳化痰药，不是的。
那我有看过一个故事，就是李时珍好像也因为咳嗽，而且就是情况非常危急，是不是也请赖医师跟我们分享一下这个故事跟那个医案？这个就在肺热的部分。是临床上看到很多病人，他出现咳嗽、浓黄痰，痰很稠稠浓浓的时候，这时候你会发现到黄芩很好用，这个就引到一个故事了。不然这个伟大的医家他就不会写《本草纲目》了。是。那么李时珍在一说16岁，一说20岁，他那时候得到高热不退，他已经看了很多的医师了，像方圆百里医师给他各种方子，给他荆芥，给他柴胡，给他竹沥，这些都是属于清热的药是没错。就像我们现在治疗病人的时候，你到门诊、地方诊所、区域医院，他会给第一线的抗生素。你发现第一线抗生素不行的时候，你会想到什么？第二线。第二线不行的时候，你会想什么？第三线。第三线用的是什么？广效抗生素。会想到这一点。好，李东垣先生曾经写过一句话，他用的肤热就是皮肤，如火燎，就身体很热，他高烧在39度、40度以上才会出现这种情形。他每天呢，李时珍先生呢，他每天咳嗽痰晚许，就咳一大堆的痰，然后白天很厉害，昼肾，这白天非常厉害，一直咳。治疗1个多月，医生都说啊，你没救了。乡里人说准备后事吧。他爸爸翻医书，就翻到李东垣的这句话。李东垣是金元的大医家，对，还是一味黄芩汤。那想想啊，反正死马当活马医嘛，他就在黄芩一味重用。所以临床上我们在治疗很多病人的时候，也会用到这样的想法。李时珍奇迹的吃了以后，烧就立刻退了。所以一味黄芩，它是一个广谱的抗生素，它跟现在的抗生素又不同。你知道现在的医学走到现在为止，简单的鼻窦炎、简单的中耳炎已经是束手无策了。临床上我们看到很多的医院里面，在考虑抗药菌种的时候，你会出现万古霉素都已经失效了，没有办法治疗很多棘手的疾病。我们必须到哪里去找抗生素呢？到深海，到海底下8000公尺去。我们去南极冰层去找那几十亿年前的细菌，我们到外太空去培养。为什么要做这些事情呢？找新的抗生素。那中医就有这么多宝库在这里啊。古人用了2000多年的黄芩，它并没有抗药性的产生。为什么？抗生素是纯化的。纯化的药物最大的问题就是它结构简单，然后它的那个我们在抗生素结合的时候，它是一个 cup 一个盒。它这样结合，这药就失效了，或者是我把细菌给杀灭了。那细菌很清楚啊，你就是这样对付我啊。你这样对付我的话，我的变种的细菌，我就想办法把你克制你。我1万只细菌只要1只活下来，几天后我又是1万只细菌啦。所以抗药菌种很容易就产生。中药不是，随便一个黄芩、一个黄连，它都是属于复方，它的有效杀灭细菌的成分上百种。所以细菌不容易产生抗药性，这就是属于的广谱抗生素。广谱抗生素在临床上用的时候，我们在很多鼻涕倒流的病人，属于慢性鼻窦炎，或者是属于支气管肺炎、肺脓痒，我们在这个方子里面，像麻杏甘石汤，它是清肺热的，但是它没有杀细菌的效果，比较不容易。再加上它咽喉痒痒、咽喉不利，老是讲有异物感，一直咳，这时候清燥救肺汤属于咽干痒。咳嗽、痉挛性的咳嗽，就用清燥救肺汤，再加一些，比如说干咳我们就浙贝，热咳就用瓜蒌，这时候我们会加个黄芩，黄芩在这个时候会出现一个化脓点睛的效果。我们在很多气喘病人，他属于感染性的，属于肺脓痒、支气管炎的病人，我们就这样利用李时珍这个医案，重用黄芩。我举一个例子，我一个星光医院的病人，她是肋膜积水，37岁的一个女生，她肋膜积水很厉害，然后到星光医院，医院当然说这不行啦，一定要住院，你的肺炎积水太严重了，整个肋膜都是脓痒，你必须抽痰，必须住院去打抗生素，注射抗生素。病人就从急诊就过来啦，他不愿意住院啦，来求诊。这时候我们在这方子里面，麻杏甘石汤、清燥救肺汤、黄芩就重用，加个2克、3克，你把它加上去以后，病人才吃1包以后。下午来吃，晚上烧就退了。他好像隔第2天、第3天觉得不可能，他打电话来问我怎么会好呢？我说你现在还咳吗？你胸口还痛吗？你胸还闷吗？
没有啊，我烧退了，我没有不舒服啊，不可能。好，他去医院去回星光医院再去照 X 光，韧膜积水消失了。是，这就是李时珍阴案我们引来的方子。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林秋香。秋冬到了，这个时候呢，大家都会咳嗽，怎么办呢？我们今天这一道，除了让你化痰止咳以外，还可以帮助您一个好睡眠哦。来看一下今天的这道甜品有哪一些材料呢？新鲜的百合、北沙参、桔梗啊、山药粉、川贝母粉、杏仁粉、再来米粉，就是面粉、红糖啊。所谓的山药粉，就是我们用了淮山去把它请中药店帮我们磨成粉末。那你一次可以磨多一点，你要就取要的量就好。那这个就是一个川贝粉哦。那川贝粉呢，其实它就是密封罐子装的就可以了。这就是杏仁粉，请你一定要放到冰箱里面。杏仁粉如果没有放到冰箱，就会产生一个油耗味，因为它是油脂的东西。那首先呢，我们把北沙参跟桔梗，这个都是一个化痰的一个食材，我们就放到这个水里面哈，放到壶里面。大概加呢4杯的水哦，把它煮这个煮的时间其实很快，就是大概10几分钟、20分钟就可以了。那另外我们准备的是一个新鲜的一个百合，因为呢如果是我们用干品的百合，当然功效是一样，可是口感上面来讲，最起码差3倍以上的口感了哦。新的百合是松软甜的哦，那干的百合是微酸的，比较难煮，所以建议大家，如果是买得到新鲜的，尽量用新鲜的，好不好？哈，那我们把这个百合呢，就是汆烫，整个呈现透明状的时候，就是代表我们这个百合已经熟了啊。好，我们这个其实很好试哦，只要拿筷子哦，它戳得下去就是一个熟了哦，可以了，大概 OK 了哈。你看看这个就已经有透明，对不对？哈，有透明的就好了。好，那接下来呢，我们会把那个面粉跟再来米粉在锅里面稍微的炒一下哈。你可以一半一半，但是如果说你要吃起来很像，就是我们在吃一个米饭的感觉，那你就是这个再来米粉多一点啊。但是面粉呢，我们炒起来呢就有一个米得面香味哈，所以我基本上来讲，我个人比较喜欢的就是面粉稍微的多一点哈。基本上我们把它这样子炒过哈，这就是一个熟粉啊。其实，如果是一些老人家或者是小朋友哈，他们你可以就是在冲泡的这个米浆里面呢，我们可以加一些牛奶在上面，或者是豆浆哦。那其实豆浆会比牛奶还好，因为豆浆呢本身的钙质比较跟牛奶不相上下，但是豆浆呢它是一个植物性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钙质的一个来源哦。好，炒好的这一个，我们把它先倒起来。好，那我这边的这个药汁呢 ，OK 了哈，我把它倒过来。药汁呢倒过来以后哈，我这边的一个粉哈，我们来调哈，就我刚刚讲过的山药粉哈，大概也是1平匙就可以了。这个就是川贝粉，大概就是2克就够了哈，2克的话就是2小匙。好，那杏仁粉呢就可以比川贝粉稍微的多一点点，就是大概它的2倍哈。我们这样子把它和在一起。那这个时候呢，要加的就是一个冷水哈。如果我把这个粉整个倒到这个锅里面的话，它会怎么样？它会整个会结成面团。好，所以我们先把它调开哈。我们为了不让它成为面疙瘩，我们在这个地方先把它调开。那我也会建议大家，如果是你买到好的莲藕粉的话，其实在这个地方都可以加一点莲藕粉，因为在这个秋天的时候，我们的肺部是属于比较干燥的。如果说你咳嗽咳久的话，有些时候会有一些血丝哈，那你就会就是加一点点莲藕粉会比较好一点。好，我们像用勾芡的一个方式。我要让这个粉完全充分的均匀，所以呢，一定是要这一种方式来煮。如果说我今天我直接放到锅里面，然后加水，那因为你的浓稠度你没有办法抓得那么准的时候，你煮出来的可能就会太硬了基本上来讲，请大家稍微的就是去拿捏一下会比较好一点哈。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把它装完了我们会把百合摆上来，
讲真的，我们淮山的粉呢，微微的酸。那川贝粉呢，就是微微的苦。这个时候，我们就是加一点，不管是蜂蜜也好，或者是好的红糖也好，当一个调味，产生一个吃东西是一件非常愉快的事情哦。你要吃的时候再和上去就好了。赖医师啊，可以先帮我们介绍一下这些药材到底在它里面扮演什么样的作用呢？好，我们很多人虚劳久咳的时候，那就是用沙参去治虚劳久咳。那百合呢也很有名的，叫百合固金汤。古时候的人并不知道有肺结核这样的情形，是，所以它常常会出现傍晚咳嗽、黄昏咳，会伴随一些虚热的情形。那百合跟沙参，它就有清虚热止久咳的情形。那百合像现在我们看到是新鲜的，它可以用那个干的吗？是，看你要做食材还是药用。我们临床上看到很多病人，他们吃的百合。是到超市买那种新鲜真空压制的，那个是脆脆甜甜，非常好吃。它是本身就一个很好的食物。那如果用干燥就不会脆脆甜甜，它会有另外的味道是吗？干燥的百合你吃起来就酸酸的啦。哦，所以我们不能用错了，就不然这个调和起来就不太好喝了。那医生，现在我们一起来品尝一下这个煮好的沙参、百合、米浆，看看它的味道是不是您熟悉的味道。吃了之后有点回甘。你如果觉得它甜味不足，你可以适当加点冰糖。冰糖是。我们会觉得说，那甜会不会生痰啊？对呀，刚好。不，在很多病人，他们比如他服用药物，尤其是小孩、小儿，他们对药物不能够接受的时候，我们药粉会建议加冰糖。冰糖在这个时候，很多在药材里面，冰糖就是入药的，最有名就冰糖燕窝。是。事实上，气喘的病人燕窝也是会得到很好的效果。那杏仁的作用呢？杏仁它虽然止咳化痰，可是临床上我们看到很多的病人，他是说，那我在咳嗽啊，我就吃坚果。可事实上，有少数的病人，有极少数病人，杏仁事实上它会造成咽喉痒痒的。你知道有很多病人是坚果过敏的。对。我们坚果过敏，第一名是花生，其次是核桃。那杏仁也有病人会咳嗽啊，所以对于有些咽喉痒痒的，或者说你根本就是对坚果过敏的，我们就不建议他吃这一道料理。是，今天非常谢谢医师来到现场跟我们分享，哇，原来引起咳嗽呢有这么多的原因。那我们观众朋友千万要注意，我们身体是自己的，要怎么样辨证论治呢？我们交给专业的医生，但是我们自己呢，平常要多注意自己的身体，不要以为咳嗽只跟肺有关。那再次谢谢医生来到我们现场，谢谢，也谢谢全球观众朋友收看，我们下次再见。